完全是心情分享，欢迎回到小不高兴的视频空间。那么今天带大家来一款 Toy World 出品的组合金刚大力神 Constructor。我这视频跨度也真的是长，在我推出最后一期组合金刚视频的时候呢，在市面上这种分盒装的 TW 大力神也已经不太容易买到了。那么其实之后 TW 推出礼盒装的大力神，两者玩具的差别是非常细微的，但是从包装角度来讲呢，会更加倾向于分盒装。这彩绘设计很棒啊，而且这六个盒子一旋转呢，利用它们的侧面彩绘可以拼出大力神组合形态的一个样子，所以说虽然包装巨大，但我还是把它们全都留了下来。所有的单体成员他们的相关视频介绍呢，在我的空间都找到。由于这次 TW 是按照 MP 级别尺寸来做的，所以把整个挖地虎小队摆在一起，这个气场真的是足啊。人形状态下身高基本上是在一条水平线上，而且风格是相当的统一啊。和 MP10 大哥放在一起，这个高度这个比例也是相当合适的。另外呢，在右侧大家也可以看到这套组合金刚所外挂的一个大腿和胯部。当把这所有的成员变成组合形态，准备组装成大力神的时候，这场景啊，一下让我想到了几年前自个儿介绍 TSC 大力神的日子。那个时候作为第三方第一款推出的组合金刚，那个震撼度新鲜感真的是目前的玩具所无法比拟的。而 TW 这套大力神在组合形态下的重要卖点呢，就是尺寸和稳定性了。说到这个稳定性呢，组装起来右腿有点太稳定了吧。基本上来讲呢，你需要把右侧下面这个地方啊，手指搓的这个地方的紫色界面啊，用砂纸或者是搓刀把它给磨下去一层。我的做法呢是拿砂纸从各个角度啊，这个紫色界面的各个角度摩擦15到20分钟，一边摩擦呢一边去尝试滑入，直到这个滑入的手感既紧实又不会卡住啊。你如果不做这事先操作，很可能结果就是滑到一半卡住了，之后就是推不进去拉不出来，这是咱们男人特别尴尬的一件事情，所以一定要做好事先的工作再去使劲的插。插进去之后还没完事儿，这结合界面的两侧呢分别有两块紫色的面板，把它旋转，但旋转的同时呢要提起来之后同时做旋转啊。旋转的目的呢就是把这个紫色面板它的另外一面呢对着腿部那面有两凹陷和绿色部件的凸起进行一个咬合，另外一侧是同样的道理，但是左腿相对于右腿要顺畅的多，并不需要额外的摩擦操作就可以顺利的插入。同样的道理，两个紫色面板呢也是要提起来之后做一个旋转进行额外的固定。而这个提起旋转呢，在第一次操作的时候手指也会有很大的压力，不过一旦固定上去，这两条腿锁定的是相当的紧实啊。胸部和腹部的结合是利用四个凸起和四个凹陷的定位，就是传说中的四 P 嘛。找准位置之后，这个插入的手感是比较顺畅的，比想象中的要容易的多。当然个人没有经历过这种四 P， 顶多是三 P 嘛，不知道实战中是不是这样一个感受了。那么翻转到背后来讲呢，这个背甲绿色这块和主体的胸部，哎，背后有对应的咬合位，再把这个面板呢回归到一个正常的结合位置，这个背甲和胸部又有一个额外的锁定了。这个时候呢，两个手臂它的结合呢，首先是把上部的面板翻开来，拿出这个手啊，它的结合位点要注意，三个带有凹陷的面呢是分别冲前、冲后和冲下，滑进去之后，再把刚才提起的面板回复到位，一个手臂就是准备就绪了。另外一侧也是同样的道理啊。最后一步要做的就是把大力神紫色的胸罩向两侧拉伸。好了，到这儿咱们的大力神也就是完成了组合形态的结合。 TW 大力神组合起来这架势真的是震撼啊，特别是你从这个仰视的角度去观察，甚至有点要膜拜的感觉啊。所以说呢，技巧是重要，但是大小同样不可忽视。这么大的绿色怪兽，我一眼看到的就是裆部的涂装啊，指着向下的这个箭头，来啊，你来啊，是向对手的一个挑衅吗？那么如果把吊钩这个支架向上翻起的话，整个身高又有着明显的一个增加了。一体性方面呢，摇晃起来这个是没任何问题的，但是重量确实是非常砸手的，所以没事呢也别随便拎起来，再把自个儿脚给砸了。头雕方面呢，这个就是大家所戏称的法老王了。其实是还原漫画书里大力神的一个形象啊，但和我们熟知的 G1 动画片里的大力神造型呢，确实有着比较明显的差异。
我特别喜欢大手大脚的设定，看起来特别霸气啊。而这款大力神的小臂呢，又增加了一些仿真内构的设计，玩起来呢还有一些联动的味道啊。两条不对称的美腿也是大力神的重要卖点了，而且在我这样一个布置桌面上呢，它并不需要防滑垫的引入就可以站得很稳，再把大枪一握，这正面形态真的是帅得不得了啊。之前呢我会对这个头雕有些怀疑，但是看了一阵子之后反而习惯了，觉得还行。但是人形的肋部呢似乎显得略微空洞了一些，侧面来观察这个身形还是特别干净的，除了吊钩向后延伸的部件之外呢，几乎是零背包啊，而且重心的把握相对来讲是比较容易。背影这个完成度算是很高了，但是美型度只能说是一般。但是话说回来，谁愿意他的大力神去面壁展示呢？好了，咱们仔细来看一下这法老王头雕吧。眼罩是可以提起来的，但我觉得把这个墨镜放下来之后，整个的头雕会更有气势。从侧面来观察呢，立体度倒是做的挺饱满的，而且头雕的背后呢有一个白色的按钮，但是它活动性呢只能上下和左右这两个维度了。一旦是把这个白色的按钮推进去呢，当然我还是把眼罩给先推下来，因为实在受不了眼罩翻上去那样的造型。这后面的白色是一个按钮开关啊， LED 灯就随之点亮了。那么胸罩呢是可以向内收向外拉的，向外拉是可以很好的遮掩啊人形状态下手臂连接杆的一个问题了，而且胸罩是可以向上提，中间的火炮呢也可以向前翻动，包括透明键你可以拆下来之后体现内构，甚至贴一个霸天虎的标志都是没问题的。那么可动性的时候呢，可以先把胸罩内缩，那么手臂呢向前向后啊，这个关节特别给劲儿啊，平举是可以做到一定幅度，但是比个人想的这个幅度是要小一些的，并没有做到一个特别充分的角度。吊钩这个部件呢，刚才展示过了，是一个齿轮关节，小臂向上提曲肘比较充分了，而且提的时候啊，可以看到有一个小的联动机关，展示了小臂里面的内构，这个设计还是挺有诚意的。那么手腕除了平转之外呢，还能向后翻、向前裹，这能做出更多的动态 pose。所有手指单动，而且利用手掌里面那个凹陷呢，可以和这把紫色的大枪做一个特别紧实的咬合，对准之后插进去。手指做一个环绕，这个握持的紧实度包括肘关节的支持还是 OK 的，但是这个肘关节的外摆内收这个关节啊，就会相对比较松了。另外一个机关呢，就是拳头可以直接射出来，拳头都能射你脸啊。那么做一个替换了，换上一个钻头可以旋转，当然这个钻头呢也能射，杀伤力就更大了。这一点小朋友特别注意了。腰身除了平转之外呢，话说这个平转的幅度还是挺充分的啊。那么除了这样一个角度，它还能够向前翻，向前翻的关节也使这个大力神又多了很多 pose， 向后仰也有一个齿轮关节的幅度了。那么裙甲呢是前面两片后面两片，提起来还能向后翻。那么大腿根部啊这个地方，它活动起来的时候尽量是先把这个裙甲提起来，俩嘴展示了向前提，幅度是非常充分了，而且支持力度也是相当不错。考虑到这个单体玩具的一个重量啊，这样的支持力度是非常给劲儿了。像侧面踢，也是没有任何问题啊。外摆内收是在大腿根部这地方实现的。屈膝，注意看大腿银色部件啊，前后有一个错位，又是一个小的联动机关了，而且屈膝的范围是特别巨大的。那么摆战斗 pose 这样的范围应该是足够用了。脚板的接地性、外摆内收、向前向后，包括它的旋转啊，都是做出来。另外一个比较惊人的可动啊，就是你把这个裙甲提起来，可以看到内部有一个滑槽，把这个腿啊向前向后滑，一旦滑到最前方这个位置啊，那么这个时候向前踢的幅度就是非常惊人了。你调整一下啊，这么巨大的一款大力神竟然能在你的桌面上近乎做出一字马的这样一个姿势啊！如果头雕能够再向上抬一些的话，这样一个形态就更加完美了。尺寸方面，首先来个震撼的差距，山口转轮的擎天柱。
那么当然了，瞄着 MP 级别尺寸来做的，自然要请出 MP 十大哥来做一个比照了。最后做一款组合金刚，做一款大力神，拿出 MT 的大力神来做一个比照，那也是必须的。从造型上来看呢， MT 的大力神更加追求对 G1 造型的一个还原，而这款 TW 作品呢是更加倾向于漫画书里大力神的一个形态了。这套 TW 作品单体已经是 MP 级别大小，组合起来更是气势惊人，应该是目前市面上最大的一款大力神。外观比较接近漫画形象，特别是头雕， G1 此中接受起来肯定是有难度。另外就是右腿的组合公差方面有些问题，造成结合过紧，需要玩家自行打磨。小臂外摆内收关节偏松，特别是握枪之后呢会产生自行的晃动。再有就是组合时需要引入外挂部件，一体变形的提倡者一定不喜欢。虽然有这样那样的问题，但我还是特别偏爱这套绿色瓦底骨。就像当年 TFC 推出的大力神，无论是单体还是组合形态都是气场一流。